在一个色彩斑斓的小镇上，有一只叫米米的小龙猫。它是一个非常聪明和活泼的小家伙，但有时候它会感到做作业是一件很无聊的事情。一天，米米放学回家，妈妈给了他一些作业。米米看着那些作业，心想：我现在不想做作业，我想去外面玩。于是他决定把作业放到一边，跑出去和朋友们玩耍。米米在外面玩得很开心，完全忘记了作业。但是当他回家的时候，妈妈问他作业做完了没有。米米低下头，因为他知道自己做错了。妈妈坐下来和米米一起谈了谈。她告诉米米，作业是帮助我们学习和成长的重要方式，即使有时候看起来很无聊，但它能帮助我们学到新知识，让我们变得更聪明。米米听了妈妈的话，决定改变态度。从那天起，他每天放学回家都会先完成作业。米米发现，当他认真完成作业后，玩耍的时间变得更加有意义和快乐。这个故事教导孩子们，做作业是学习的重要部分，我们不应该偷懒。通过努力和认真，我们可以学到更多的知识，并享受到完成任务后的成就感，同时也能享受学习的乐趣。祝宝贝们晚安，好梦。